吹空调，你马上就咳嗽，我很虚弱的。咳嗽的话，咳了3个多月，吃那个阿奇霉素呢，都拉肚子，拉得太厉害了。因为从去年开始焦虑的话，白头发长了，就长了白头发。特别到今年上半年的时候，那个又更多，而且的话就是咳嗽以后，怎么那个已经变瘦了，这次的话好了很多。我现在的症状的话，就是我的鼻炎，我是有点炎症，现在基本上没有什么了。颐和园的话就是好了很多，我现在还是有，但是我这个脑袋就清醒了很多了，因为以前有炎症的时候，我整个思路是不清晰的。首先我吃那个药，第一感觉就是手变暖了，脚变暖了，已经是那是对了，这个很重要，这个很重要。再一个就是我的睡眠比以前好一点，但是的话还是不知道是4、5点钟是，空气会变冷了以后把我冷醒还是干嘛，我还是有时候还是会醒过来。这个是我们看的是绝缘病的，严重的肝肾都不足才导致的。所以我就补肝肾给你，你上面就好了，你就觉得有精神了，不然你一天就萎靡不振。他现在我的话感觉的话没那么焦虑了。对呀，我说太厉害了。那如果说呢，我找几十年去找你的话，我估计的话肯定是另外两回事。